这俩小伙真牛批，竟然妄想着驾驶摩托车横穿过这条河流直达对岸。结果当他们驾车抵达岸边后，才发现根本不是那回事儿。先不谈两岸之间的距离，光是水的深度就能把摩托淹没。好在朋友及时赶到，在了解过他俩的需求后，决定帮忙手搓一辆可以水陆两用的船车。等看到最后的成品效果，没想到竟然真的能下水，堪称最实用的一次发明创造。只见朋友把从仓库中搬出来的车架拆分开，先针对这组方框加工，利用角磨机处理掉此前切割遗留的毛边瑕疵，随后拉出卷尺，测量出它的宽度，并在合适位置标点，继而瞄准线条，切割出2道豁口，以创建出一个合适的缺口。两边都需要重复如此操作，总共在框架上掏空出4处，接着顺着缺口把框架内扣折叠，然后针对折叠口做好焊接固定，这便是所要打造的船车主体。下一步还需给它加装车头，根据摆好的轮廓切割短管，焊接到车架上，先拼出一个尖头造型，接着再从车架上方拉出钢管，连接到3角头的顶端，以此增强车头的稳定性，并给空缺处补充1枚轴承，并竖着插入1根钢筋，给底部衔接卡放车轮的结构架，两边补充好所需的接片，就可以拿来适配的车轮与之拼装。先搞定船车的前半部分，接下来继续完善后半部分的车架，需要给后轮的安装预留出位置，准备1根轴管，将它横着固定在后车架的两边，搬来与前轮相同型号的轮胎，安装在轴管的左右侧，做好焊接可以灵活转动就行。选择轻盈的铝板作为覆盖包裹车架的材料，需要将各处镂空全部填堵好，以免在下水后渗透。除了打入钉子钉死外，还得给各条缝隙挤入防水胶密封，真正做到滴水不漏。除了前轮要安装拨片外，后车轮的两边也需要加装，可以减缓在水中的阻力，从而更快速的行驶。这个时候再把发动机搬出来，把它搭载到后车架上，通过加装1根把手接通线绳连接，对发动机起到开关控制的作用，最后给整体喷漆渲染出崭新的质感。如此，这辆可水陆两用的船车就大功告成了，其空间正好够容纳2名成年人。小伙迫不及待的想要体验下驾驶效果，启动发动机后，通过1根握杆来控制前轮转动，在水泥路面也能有不错的速度和稳定性。最关键的还是这辆车下水后的效果，俩人也没想那么多，一股脑的就开进河里，在稳定之后，竟然真的可以漂浮在水面，而且动力仍然存在，足够他俩可以安全驶到对岸。那如果满分100的话，屏幕前的你会给他们朋友这番创造发明打多少呢？